死我！赶紧赶紧赶紧！哇呀！哇！大家好，我是小鱼。现在有点下雨啊，我们出来赶海了，走吧。这个生蚝区啊，东西比较多，但是呢也很危险，因为那个生蚝一摔到很痛。哎，是，啊，躲到里面去了。哎呀，出来了，出来！这个螃蟹，看，肉蟹。下雨了，这小螃蟹，可以，看到没有？可以啊。出来，我这个一条鱼死了，哇！辣鱼哦，螃蟹失去。这几个小螃蟹，看到没，景哥？看到它的腿了吗？有没有啊？我明明看到有螃蟹啊，跑到哪里去了？可以用手去掏。哇！吓死我！赶紧赶紧赶紧！哇！出血了！没咬到啊？有啊！有！哇呀！哇！疼不疼啊？咬到你的皮，我今天要把你好好收拾了回家。哇！这个螃蟹最少有没有1斤都有8两啊，看到没有？哇，我手好痛！啊，你看，哪里啊？什么？哦，美人鱼，这个就是鱼爸说的那个美人鱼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好了。哎呦，你差点把我砸到了你！哎，我刚刚看到有东西了。啊，喂，是那条鱼吗？看到没？看到没？这个比较好抓哦。哎，哦，哎，看，又一个，天哪，可以了，我要回去绑螃蟹了，雨越下越大了。好吧。是不是？看到没？看到没？看到没？哦，出来了！哎，那个，啊，它自己跑出来了。回去的路上捡到一个螃蟹，可以哦。看，运气。都训练了。陈老师，今天有螃蟹，我要不要帮你留起来？
要啊，在这里7个还是8个，我忘记了，我明天给你发。谢谢。好，拜拜。前几天就给他留，因为他上次买过一次螃蟹，然后呢就还是兴趣要，今天给他发。今天的视频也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喜欢小鱼，我们下期见了啊，拜拜。大家下午好，我是小鱼。因为叔叔他后天就要回去了，所以他这几天赶海已经赶上瘾了。我们今天继续出去碰碰运气，走了啊。你看，哎呦，你就可以超过这个数量的，超过这个比这个大的你就夹不到了。哇塞，怎么这么大一个东西？哎，不要跑了，太大了，不要跑了。不会跑怎，么香？哇，不要小心吧，弟弟。不会跑。抓，这个跑了就亏了，抓，5斤多，抓。哎，不要跑了，这个好像剩一个香，哦耶！哎呦！大家早去，哇！这个吓死人了！把我夹住了，有1斤多。他的鞋子，哇！我自己取。哇，水鞋都破了。鞋破了。甩破了没事了。哇，那个螃蟹太厉害，把他的水鞋夹破了。威哥，你看把他水鞋夹破了。哎呀！哇，水鞋夹了一个。哇！看到没有？你吃这个。好嘞！好嘞。我这个鞋都夹破了，我看脚。我有真夹了的夹穿一个洞了，哦。真的夹哇，穿了，那个水鞋破了，脚夹了一个洞了耶！真的，你看，他脚有一个洞。抓不住那个东西，我也不敢松手不要跑。哪里？来，叔叔你来。好，我先拍照，先拍照。不要杀死他喽！哎呀，我 OK 哦，好厉害！看到然后这里，你不需要看到了，哪里啊？看呐！哎呀！哦，这个太漂亮，夹有点难，夹，这个有点可以夹呀，好夹，横上夹就横上。不会，夹了，太漂亮了，夹中间，对，哎呦也打嘞，打，好，夹出来，螃蟹好惨。不要动，不要动，哎，找，哎呦，不会，轻点，不会，哎呀，你没夹到那个，哎，不要夹那个，用手，你抓出来，哎呀，对头啊，哎呀，你不要急嘛！这样多好嘞，这个，又抓到一个，没有，我们赶快，来，给我夹。什么螃蟹？当然是法的啊，像你一样的法国娘啊！看到没有？这个不说谎嘛。这个水有点深。不是啊，你把夹子吃牢一点，我来夹吧，干脆。可能我夹还稳当一点。哎呀，你是高手哎！我不是高手，我手高。好。哪里？这个没有哎，腿。怎么一个腿呀？对，那个腿掉了，只有一个腿啊，夹掉了，那个腿夹掉了。还有那个腿在哪里？里面好像掉了，在里面啊。夹住吧。好嘞。轻点，别把它夹死了。可以有个海胆。哎呦，什么都有，老天爷啊！差一点点。好嘞。哦OK。差一点被骂。我都对呀，对呀。我就得给你喊老天爷呀！啊。老天爷呀！哎呀，小了，你妈你是幺儿，你是幺儿。我们去捡螃蟹了啊！走，螃蟹。哎呦，跑不掉。哇，这个周围好多海胆螃蟹。太漂亮了。哇，
把火关了。这个大的真的是很厉害。可以吃啊。哇，装这个，啪啪啪啪啪，好，哎呦呀！还真的抓得坏。来，100%的美味。100%的美味。还有一个，我不吃了，我真吃不了了，你吃。你看现在就吃不人完。家叔叔很开心，因为后天他就要回家了。今天这个视频也到这里了。如果大家喜欢小鱼，可以关注我们，下期见了哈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老铁们拜拜。